啊。工作有限，管乐无限。2023桃园管乐嘉年华，6月3号至11号在桃园平镇新市公园开幕演出，有国防部示范乐队、红尘重点、林心怡等重量级嘉宾，还有精选三大卡司龙潭爱乐管弦乐团、嘉义市管乐团及台北市民管乐团的主题音乐会。最后由桃园在地时效大联盟管乐团、马来西亚培丰中学管乐团带来闭幕演出，连续2个周末，给你充满惊喜的管乐盛宴。